教育的影响其实它是很深远的，而且不单单只是影响到他本身，还有他周边的人，他的家人，还有他村落里面、家乡里面很多很多人，所以我觉得那个影响力是很大、很广、很远的。那种力量是在支撑着我们一直往前走的。2009年的时候，因为在一个因缘机会下，我们去到了就是喜马拉雅山区那边做一个慈善之旅。那学校在非常非常深山里面，那6点多钟，孩子们全部都在那个操场上面，然后在满是沙石的那个草地上开始练字。当初为什么要做这个？我们其实就很不舍。怎么会有这么缺乏教育资源的孩子，但是他们又那么努力的想要学习。2009年开始集资，那所以从一支笔开始，然后渐渐的每年的我们开始增加，像橡皮擦、笔记本、笔袋，然后慢慢慢慢的就结集了就整套的爱心文具。我在台湾长大，但我13岁就到美国去读书了，然后上了几年以后又回去南加大拿到了企业管理的硕士。毕业以后我就进入 3M 工作，然后被外派到中国。那时候工作几乎是没日没夜的。在2014年的时候，其实生了一场大病，那一场大病迫使我就是真正停下来，然后认真去想，就如果明天或意外哪一天先来的时候，我想要怎么善用我现在还有的体力还有的时间。那刚好我们德内尔也到了一个阶段，所以那时候就决定说，好吧，那我们就正式成立它。那我们每年会招募对偏乡教育有热忱的大学生、青年学子，经过我们这边比较专业的培训训练以后，就到偏乡学校去做短期的教学服务。学期间定期的到学校去，然后带领阅读，因为我们发现阅读它是所有学习的最根本，然后孩子们他的英文能力都比都市这边稍微要缓慢很多，所以我们也开始增添了很多英文的课程。这个部分这是我们的长期多元客服项目。我觉得我真的非常欣赏我们的执行长，不管是在跟我合作还是他在看大学生，他其实呢，他是以一个很开放的角度，我们在跟孩子的陪伴过程中，我们写教案这些所有东西，我们也不去设限所有的老师，哎，你应该要怎么教。我们除了偏乡教育以外，我觉得还有一个教育很重要的是大学生这一块。我其实从大二上开始加入到这边，那时候只是兼职，然后到现在已经快要4年了嘛，就是一直在这边服务这样子。因为其实我们的组织是比较精简的，所以你可以看到的东西更多，然后接触的东西更多，然后我喜欢去挑战去学习，然后摸到很多面向的东西，所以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可以发挥的地方。就如果说我要给这个协会一个形容词的话，我真的觉得就是踏实。那我觉得也更让我们相信哦，我们做的这个啊，多元的刺激是真的是偏乡比较部落的小朋友会需要的。在藏文里面，德内是继续、接下来，然后绵延不断的意思。那其实它就跟教育很像，教育本身它就是一种传承。那每个孩子他就像一颗种子一样，那如果经过了细心的呵护灌溉，你给他足够的水分养分，那他就会慢慢慢慢的长大。那也期许就是德内尔他能够一直持续延续这个教育的枝叶，然后希望能够利益到更多偏乡的孩子。每一个小善念都会成为我们将来无尽福田的种源，所以不要因为善小而不为。如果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付出一点点，那它终究还是会织成一片很大的、很明亮的网，照亮很多的路，
然后让很多很多有需要的这些平常孩子都能够受益。